都给我低调一点啊！我大哥在这呢，都给我低调一点啊！这特报是我大哥啊，都记住了，这特报是我大哥，我大哥是这特报，我们一粉一律是他的小弟。这个水池的名字叫鸡溃水池啊！行哥，以后咱这就叫鸡溃水池。哥，你这么猖狂，不会挨打吗？哥说挨打，都是我殴打别人，我还没挨过。哥确实有2把，再带我们吃肉。哥，我想吃个西瓜肉，哥，我想吃西瓜肉，哥。你还给他？哎呦，直接打飞起来了，我去。哥，哎呀，哎我这西瓜吧，哎，谢哥。兄弟们，瞬间感觉吃上大西瓜了。哎呀，我终于能体会那种富二代的日子了。好了，等着你们长大了，我再回来看你们。行，朋友们，大哥，他宴请了年少时的自己呀！哎啊，我大哥是特报啊，小伙子。我大哥是特报，你现在要对特报的2个兄弟干什么？呀呵，我大哥是特报，哥，回来有人抢肉，哥。你没看到刚才我特报大哥领着我俩人过来喝水？他咋每次都没看着啊？咱真有特报大哥。那我特报大哥带我喝完水，打了西瓜皮，你总看到了吧？他就说了3个字。那我大哥打完西瓜皮，说等一会儿再回来，你也没看到。你也没看到。和尚遇到边有理说不清。坏了，这些人这都咋回事？咋一个没看出我高贵而优雅的纯血统呢？啊？他们这群杂种恐龙，就没有一个人看到我纯血的特征吗？真是的，纯血统这个东西，我只在狗身上听说过。没想到你也讲究这个。你懂啥？你知道我身上流的啥血不？爱新觉罗，明白吗？啊？你姓曹呀，你也不叫爱新觉罗呀。兄弟，那我问一下，我曹操是不是我祖宗？我曹操祖宗是不是当时是王？爱新觉罗，他是后。有动静。李世民怎么不得比你这个更有说服力啊？那我比你牛逼一点。问我个事儿，外地龙，哥，你这名字挺专门为你这个问的事儿起的吧？哥，你问吧。我们是本地龙。刚才谁是特报的老弟？他，这只曹操本性是夏侯吗？这只粉色的小母龙，是他。有啥坏事你就把我推上去了，你个畜生不如的东西！我去你大爸！亲老弟吗？是亲老妹儿。这是来寻仇的还是来报恩的呀？是亲老妹儿，来报恩的。我看他是想通过我攀龙附凤吧。哟，哥，你这是做什么？莫名其妙给我转积分又行此大礼。能看出来，这外地龙很想进步呀！外地龙，外地行吧？你要干嘛呀？外地行吧？我有一个朋友也和你一样非常想进步。外地龙，你直接说找咱姐啥事儿，是吧？你说吧。上来帮不了，小的不用帮。你道德绑架我是吧？跪了我就必须得帮你，因为你都给我跪了。你要加入打团的。啥意思？打团的是谁？你为啥要加入？每个字拆开都认识，拼在一起我怎么不认识？你要加入大团队。兄弟，你加入不了。给你个考验，你先把后面这家伙解决了。下辈子再加入吧，兄弟。
下辈子再加入吧。哎，打过了吗？不是，好像呀呀，我得跑啊！我得先跑了。他上来了，可以下去了。兄弟，算了，兄弟，呀，可怜的大团队呀，就这么死了。人家不叫外地龙吗？你知道你把谁杀了吗？你完了！你把大团队的恐龙杀了，你完了，人家一会儿找过来了。你把大团队的恐龙杀了，对，你完了。人一会儿找过来了。其实，在迷你香猪的视角里边，快跑哥，有人来打你了！我们一直都在说后面有人要打你哥。哪儿？哎，哥，他要打你哥，他要打你哥，这龙要打你。你，哎呀，哥，你是没戴眼镜吗？哥，你是怎么做到他从你旁边路过你都打不到他的？他喝醉了。哥，你撞墙干啥？哥，你中午微醺了一点吗？哥，完了，这哥估计得死。我回去能多吃点吧。走不上直线了。能多吃点就吃点吧，啊，估计再不吃这辈子也吃。哥，你咋气性这么大呢？哥，你技术这么好，你能吃完吗？对呀，哎，哥，你技术这么强，龙也这么厉害，长得也这么帅，哥，你老跟我们这种小孩一般计较啥？哥，那你早这样说呀，哥，谁知道你这么你喜欢？我知道了，谁知道你喜欢这样？他不喜欢别人不经过他的同意吃他肉，但是你要问他的话，他也是挺容易答应你。不是说让我过来吃吗？哥，不是说让我过来吃吗？大骗子，大屁眼子。哟，哥，你看起来很猥琐呀，哥。咱俩这不得给他一顿绕吐啊！他每次过来，他得蹲下。你再钻过来，那不行，这种法子只能玩一次，啊，这种法子只能中午玩，因为早晚会死。我去，怎？你完了！你看到我特包大哥没？那就是我大哥，哈哈哈！回来了？哪儿呢？大哥！你别跑来！我看你往哪跑来！跑！哟！哥这边哥在这儿。呀，小伙计！当时跟你说了你不信，你现在信了不？哥，你给我们留下的3块肉被他抢走了，还要把我俩杀了。对，而且哥，我刚才提你名了，我说我大哥是特报，刚才领我喝水他没看见，他说你大哥是个勾波一。哥说你大哥来了也没啥用，他是大团队的人。哥，他说他是大团队的人。哥说待会儿摇10个人过来把你打死。哎呦我去！哥，特报厉害呀，哥，咋又回来了？你这回来太快了，我们还没长大呢。他刚才把肉给吃了，还影响我们发育了。哥，这次你回来有大事告诉我俩。啥大事啊？啥大事啊？